你看早上嘛还天天嘛还不亮，我这两个儿子嘛还在睡觉了嘛。老婆和我上班组合。我叫阿宽，我开公交车已经16年了。 新年快乐！我明天城市里大概开公交车200多公里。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虽然好多听课我叫什么名字还是不知道，但是我们的听课走我们车从嘛说一句新年快乐，辛苦了说从嘛我们也高高兴兴的。 哇，抓皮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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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已经现在有两个娃娃了，两个是儿子，老大嘛快5岁了，现在上幼儿园了，小的嘛还是快7个月了。